我觉得这是不是喝醉了？有人把 iPad 冰到里面去了。哇塞，好有 feel 哦！我们刚好到了，现在小李有在帮忙，他现在已经可以帮忙喽。我们要用我们的充气床垫。我们要用充气床摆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了。好啊，晚上我们就直接睡在这边就好。好，赶快去帮忙。现在你已经长大，你要帮忙。怎么不是你去打？我们今天又来露营了，但是好久都没露营了。爸比正在充气，我不工作，因为我在偷懒。你也知道你在偷懒。然后妈咪在拉气，哦，爸比钉子飞起来了。它挥起来了，抱着钉子放钉，飞机要飞，钉子要飞。露营区，我们终于用很快的速度把它搭完。七七七，七十十，四四四，一五一二用最快的速度把帐篷搭完，现在我们就可以在这边休息。妈咪还在里面装灯呢，然后我们来看看小朋友在干嘛。那个小女生就一起去探，你知道这次的那个露营区叫什么名字吗？叫做什么？叫做我也不知道，那我们走吧。大毛岭啊，大毛岭来讲一次，大毛岭。大毛岭。大毛岭，大毛岭我们现在要去大毛岭找东西，好不好？什么东西？找看有没有橘色的花 ，Let's go go。我刚刚在找橘色的花，导游跟你们介绍一下，你们知道这叫什么花吗？不是，这是橘色的花没错，但是这叫做金针花。你知道金针花吗？对，金针花是可以吃的啊。金针花呢，也叫做母亲花哦。我们刚刚呢来到这个一区，一区超漂亮哎。目前他们只有一个帐而已，这边是竹林，这边有漂亮的花。你看，3个小朋友被我带去玩，大家都一直在拍照。看起来是粉色的花。你不要想要用修图 Photoshop， 那个不算啊，紫色的啦。你不要给我们偷偷给我修图哦。粉红色的花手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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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他们现在一起拍照了。小朋友聚在一起就是可爱。赵志成，你喜欢吗？你是怎样被鬼打到？啊，那你有什么特殊技能？走单手吞拳头吗？啊，这一招是要拿来干嘛？拿来干嘛？我不知道。那就是来骗女孩子就对了。可能吃饭可以吃比较大口吧。小朋友现在一直在拍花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给他们设定一个人要拍5种花，非常的兴奋，一直在拍花。不然他们刚刚在那个营区那边都不知道玩什么，我只好来带他们出去玩。找到了吗？找到吗？是不是？这样5种都有啦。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一定有，你就说没有。可是我有6种啦。真的假的？我已经拍6种。好，那你们达成任务了。我们已经来找完花啦。找完花这样是成功还是不成功？成功。成功吗？你啊，我刚刚是说一个人要找几种花5种花吗？现在已经那你找找到几种7、8、9种了。你找到几种？磊磊找到几种7、8种吧。小李有嘞。我忘了。姐姐，好像8种吧。我也8种。好了，那我们一起说到成功，1、2、3，大成功！你们怎么那么没有默契啊？再一次好吧，1、2、3，大成功，耶！中秋节晚上啦，我们呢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我们的西港流生活法啦。没有啦，这是一个去买一个这种东西呢，要生火就快了。你看里面，哎呦，生火超快的。经过了一番努力之后呢，我们开始烤肉啦。我们直接在桌烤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样桌烤慢慢烤，大家度过整个中秋，感觉还不错吧？这一只看一下啦，真的耶！这远看是苍蝇啊，蜻蜓啦，蜻蜓完全不想飞走啊，这是一种缘分呐啊，这个是来报恩的啦，这一只应该是来报恩的啦。这是什么东西来介绍一下好不好？昨天烤肉的那个竹签，2根就是筷子。对，阿伯就是巧手，好不好？对啊，牡羊座就是这么的，你知道随性，就像情侣一样。对，因为不想洗筷子，直接就是昨天的，这是刚从垃圾桶上面捞上来的2个那个竹签吧。好像玉轩刚刚上厕所带回来。Amy 一直很担心，说阿伯会不会好好照顾小朋友？现在给你们看一下实情。哇塞，你们露出幸福感啦，太开心啦！现在来逛一下我们的营区啦，他们有分一个 A、B、C、D、E 区，很多区啊。我们现在要去玩水，这边有的主打就是有个吸水的活动。我们先往下走啦。好，我们现在往下走了，看到了小朋友跟那个所有大人都现在都带小朋友去玩吸水。这营区从 A 区，然后 B 是这样由下往上，很长的坡道要去到最上面。那这最上面呢才有厕所，这是它这个营区呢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只有一个地方有厕所。如果你住比较远的区域的话，就会上厕所比较不方便。这边就是所有小朋友来耶！哦，不要把我手机拍掉。你们好，走着走着呢，来到一个竹林深处啦。哦，它的吸水区就是要从这个地方进去啦。
你看这个大哥哥带着所有小朋友要去溪水的入口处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哇，好神秘哦！哎，好酷哦，这个画面很好看哎。有路吗？有啊。这个感觉很棒哎！你看这是竹林里面，哎，好棒！可是这样画面很美哎，已经听到有溪水声了，我们往下走。这要先走过这个阶梯，然后呢，旁边其实竹子都可以扶哎，溪水到了，漂亮，好舒服哦，哇，这个小小的溪水，我抽到了一只修行虫吗？漂亮耶，这些小虫啊，是现在小朋友比较少能看到的，耶，不要动哦，这边有蟑螂一只啊，好，这个蟑螂一只，蕾，蟑螂来了啦，蟑螂来了，放在你身上好不好 ，Eric？漂亮的小甲虫，好啦，它不是啦，好啦，把它放掉啊。哇，Ari 会怕这么可爱的虫虫，好了，放飞你了。怎么啦？这边溪水好玩吗？不错，脚很冰。脚很冰啊，因为它这个溪水真的算是小小一条而已，但是它旁边有竹子很漂亮啦。玩溪水的地方好像太少，对不对？对。没关系啦，体验一下嘛，对不对？好啦，现在我们玩的差不多啦，一行人要往上走，可以让小朋友玩一下而已啦。我们博哥这一次1打2啦，他这一次带了2个小朋友，然后老婆没来。你看他现在拿起他的锅子，第一天完全没有用到锅子，第2天开始为了自己的小孩开始了啦。哇塞，这蛋打得太神奇了，一打就死。开玩笑，这故意的啦，因为这个蛋还是要拉一拉，对不对？看到没有？你看，这一拉之后，你看怎么都没动呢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这是应该是火还不够大吧？没关系，看不到有没有火我觉得你根本没开火吧？有吧？没有啦。是不是瓦斯快用完了？应该是还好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博哥这一次1打2非常辛苦，有酒都不敢喝啊，就为了照顾小朋友。你看这旁边这个小朋友，你看这多开心，你看。开不开心？开心！你看他表情就知道他太开心了。你看他的脸太开心。你看他们父子俩真的是感情真是深厚啊。那这一次用的这是哪一排的那个？益美，我们感谢益美。哎呀，益美香肠啊，这样不行，我们会不会以为我们是置入那个什么有业配这样？对啊，我们没有收到钱，这样子，我们就把它马赛克掉好了。喂，炒饭直接下了啦！看到没有？益美的茶，You to pray, you give love a bad name。想翻一下算了。博哥现在来表演甩锅了，炒饭甩锅了，可以3倍速啊！饭都没动来试试看甩看嘛，对啊，有啦，算了，还是不要好了，少吃一口也可以。哇塞，我们博哥的炒饭已经完成了啦，好，哇塞，来喂儿子，吃一口看看，来志成，父子之间的爱，看到没有？把你最直接的感受表现在你的好的，表现在看镜头，感觉上是大获好评的感觉，怎样好吃吗？给予你很高的肯定对啊，成功了啦，这次Amy不用担心了，耶！你是不是要来介绍一下你在这边认识的那个叔叔？对。那你第一个叔叔，你们要介绍一下？他叫水饺叔叔。水饺叔叔吗？我这跟股票一样，水饺股。可是他为什么不是烤鸡叔叔？因为我对水饺比较有印象啊，那你就叫做水饺叔叔。水饺股。比尔，你这是谁？是后面。八宝粥叔叔，为什么他是八宝粥叔叔？因为他们很喜欢八宝粥啊，每次来录影都会带八宝粥给小孩吃，对不对？俊伟叔叔是什么叔叔？蕾蕾叔叔。好像蕾蕾叔叔啊，蕾蕾不是在这边吗？蕾蕾叔叔是哪？你真的跟你爸爸长得好像。不是 Julie， 你刚刚遇到一件什么情形？冰箱拿蔬菜的时候，发现里面有 iPad。真的假的啊？我去一探究竟。智胜，快，你往前，你去帮我开。光天化日之下，居然有人下面了，太好笑了吧？我觉得这是喝醉了。这还能用吗？有人把 iPad 冰到里面去了，不是蛮好笑的，因为我觉得他应该是喝醉了。认真的男人呐，现在又要开始烤鸡了啦。我们中秋节的希望啊，就是我们的玉轩哥啊。国民保姆开始陪小朋友开始玩了，哇！我第一次看到国民保姆这么认真的、这么卖力的在陪小孩玩哇塞，不是啊，我觉得你做的蛮好的啊，太开心了。哇塞，人到了啦！哇塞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背着是什么？烤鸡皮带，2只鸡腌法不一样成人鸡，然后嘞，小孩鸡。所以你跟大人跟小孩都顾到。哇塞，这个原来这个什么烤北顺会有一个头发在这边哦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对啊，原来是有，而且是红毛的耶。这个头发。这是玉米须，这是玉米笋呐，我们搞错了啦。对啊，我还以为是茭白笋，我想说茭白笋怎么会有那个昂猫？现在玉轩哥要开始，哇，要插鸡了啦，插鸡！哇！
我们玉轩哥的鸡现在呢，要先第一个步骤就是要先怎样撒糖了啦。哇塞，好有 feel 哦！焦糖哎，好香哈！焦糖味道吗？是不是就胖哎？这太幸福了啦！还好我们有玉轩哥，我们家是贡献这个酸辣汤啊，然后呢还有这个炒肉。我们待会要吃一下那个冬粉加酸辣汤，开始吃酸辣汤。哇！我觉得玉轩哥实在是太燥了，这是要靠他了啦。第二天晚上呢，我们就在这边开开心心的一起在这边用餐，搭好天幕在这边吃东西，太开心了。这是晚上我们一起吃用餐的环境，非常舒服。中秋节有烤肉，这边有麻辣锅，然后这边还有烤鸡。谢谢玉轩哥啊，玉轩哥今天穿的这叫什么冲浪装哦？哎，超 Q 的耶，超棒的啦！哎，再来一段 dance 啦，可以啦，确定可以播哦？会不会毁了你的大事？终于来到最后一天的露营啦，现在已经收好帐啦。啊，我们帐篷最快收好。现在呢，小朋友还在我们天幕下一起打电动。我们已经收帐收到最后了。那现在最后一个步骤呢 ，Eric 帮我滚一下，躺着，然后这样用很快速度滚，躺着滚啊！你没有都没有滚到，再滚一次，耶！滚！啊，你还是没有滚到。成功，耶！轩哥收帐啊，看到没有？朱莉姐就是在旁边滑手机就可以了，这刚好吧？等级不一样，这等级不一样，你懂？我们录影即将结束啦，要拍最后大合照。白色锅笼。